陈丽，生物化学博士后科学家，目前任职于美国西达塞纳医疗中心，专攻食管腺癌基因病变研究。2014年在英国攻读博士学位时，陈丽在一次偶然机会看到《新唐人》节目后，就开始在网上寻找靶轮功的有关书籍。刚看的时候还有点害怕，因为你懂的，然后后来看完了就不害怕了。陈丽一开始的担心起源于中共的污蔑宣传，而他与法轮功的缘分也始于1999年。那一年正值江泽民集团下令镇压法轮功，整个中国大地的上空响彻着中共攻击和抹黑法轮功的宣传声。虽然了解不深，但让陈丽印象深刻的是，中共的宣传有极不合常理的地方。再度接触大法已是10年之后，2009年，陈丽在英国求学期间偶遇剑桥讲真相的法轮功学员，但匆忙间没来得及详细了解，与大法这一别再结缘已是5年之后了。在拜读法轮功的主要著作《转法轮》后，陈丽不再害怕。而作为一名现代教育体系培养出来的科学家，佛法修炼过程中的真实体验让陈丽确信《转法轮》里讲的都是真的。因为我小时候天目开过嘛，然后尤其是讲到第二讲，然后师父说额头中间的肉会往起聚啊，往里顶啊，当时我那个皮层就有感觉。陈丽幼时家住江浙一带，晚上他常能看到屋顶上的人影，但家人都看不见。这种无法解释的现象一直萦绕在陈丽心中，直至读到《转法轮》中有关天目的讲法时，他才豁然开朗。而曾在多个实验室做过多种研究的陈丽，常常感慨人类为什么会有如此多种疾病，各国政府花费巨资，医院里的病人却越来越多。随着研究的深入，他发现每一项研究都好像做不到头，探索不到现代科学无法解释的疑难杂症的真正起因。基因突变是随机的嘛，但是为什么那几个位点突变了，然后就会得那几个癌症呢？这是比较奇怪的一件事情，但是没有人去想。得了大法以后呢，我就知道其实是那个地方趴着一个灵体，他在那边作怪吧。经历过转法轮里讲的师父会给真修弟子清理身体的过程后，陈丽得法前常患的重感冒和膝盖痛没有用药却都彻底好了。重要的是，他说修炼让他学会内省自己，认真修正自身的不足。师父在转法轮里讲过是吧，有一个厂的工人把之前拿回家的东西都往回拿，所以我也把那些东西整理整理全都拿回去了。也不爱贪小便宜了吧，然后因为人不是不得嘛。奇妙的是，有一段时期，陈丽每次学到《转法轮》里有关提高心性的讲法时，现实中都会遇到考验他的心性观。在美国做科研的中国人比较多，刚来的时候就有一个同事啊，就会比较针对我啊，然后说我坏话啊什么的。那我也没有跟他去斗啊，就是像《转法轮》里讲，领导也对我有意见了啊什么的。然后我也没说什么吧，然后就做好自己的工作吧。不争辩、踏实做事的陈丽，逐渐得到了同事与老板的信任，而身心在大法中得到净化，他的科研进展也突飞猛进。2015年，陈丽受邀到著名的冷泉港实验室发表科研成果。到现在的话，就是有很多很重要的，实验，很难的实验，别人做不出来的，我都做出来了。基本上实验室就只有我一个人能做吧，稳定的发挥。面对李洪志师傅的救度之恩，陈丽心里有的只是无尽的感恩。谢谢师傅，不管还有多久吧，弟子都会跟着您一起，该做什么做什么吧。穿上黄色红法衣，拿起横幅，向路人递上一份份法轮大法的真相资料，或在烛光悼念中缅怀遭中共迫害失去生命的法轮功学员，在多个场合都能看到陈丽忙碌的身影。他也坚持不懈地向医学研究单位讲述中共活摘器官的真相。他的心愿是更多的民众能了解法轮大法的美好，了解中共迫害的残酷，同时希望大家都能分清善恶，不被中共吓倒，更不要被他迷惑。